陈轩怡，你没病吧？不是，你怎么想的？你放着好好的龙总不当，跑到这儿来当保安？陈轩怡也不管管？陈轩怡亲自给我批的条，是吗？那轩怡肯定有她的道理。不过，你这到底图什么呀？ 张静美说的对，不过，你这到底图什么呀？张静美说的对，对龙日集团来说，我就是个保安，我只能守着他。保安？人家那就是打个比方，你懂吗？哼，比方。张静美是想让我做自己，她自己也是这么说的。我是谁啊？我是保安啊，就是个保安。你确定张静美是这么想的？我看你是不是被自己给 PUA 了吧？ 你真是这么想的？连工作室都不要了？你呀，就是太理智了。理智？这简直就是疯了，好不好？张静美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先把头抬起来，咱们 别的就先不说，先说说龙一平时对你怎么样？你还嫌人家什么事都想着你？现在还有多少这样的男人啊？你还想要跟人家分开？你是不是疯了呀？只有我离开他，他才会是龙一啊。啊？那你可以跟人家说明白呀，不用非得分手吧？说不明白的。 只要我在他身边，他就会什么事情都为我着想。我不能害了他，他可是龙一啊！他那么骄傲，那么光芒四射，那么闪亮耀眼，就因为我张静美，他可以不顾一切，什么都为了我，什么都不为他自己着想。他的前途那么远， 可是他都不管了，我算什么？我一点都不重要，我可以放弃这一切，我只想他变回原来的自己。好啊。哎，龙一， 你已经不是我所认识的龙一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做，你家人也不管管，他们要是知道你在龙氏大厦底下当保安，不把你的皮给扒了。那个，龙总来了啊，什么该说不该说的自己都注意点啊。嗯，嘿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迟到。龙总早。你们这是？我们早前秋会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知道有晨会。 我明天一定早到。这个明天没有晨会。那后天一定能早到，我肯定。那个后天也没有晨会，一周。哎，不，那个我们呢，一个月就一次晨会，对吧？嗯。哦，那我今天做点什么呀，队长？龙总，要不你今天去传达室做登记。 好，跟着哦，龙总，哎，回来，啊，你干啥去？哎，好好好。 龙总，谢谢龙总，我先忙了。
陆总，哎，谢谢谢谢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 A03 怎么走啊？需要登记，姓名。心仪。心仪，电话。198。198。爸，您看小一的婚礼。啊？小一干保安多久了？哦，干了一个多星期了，不过大家反应还挺好。哦，行，好啊。刚接到通知，咱们集团的董事长龙董事长要在保安部招一个技术好的司机兼保安，大家毛遂自荐一下吧。不是，你要干嘛呀？这机会挺好的，你干嘛拉我呀，哥？我拿到驾照了。你驾照没问题，你脑子有问题。不是，你要干嘛呀？我没什么问题啊。我说你有问题，你就有问题。有没有人当司机？不去，我才不去。那个，好的，如一，就你了。我没举手啊。大家一致推举的就是你。我们都不会开车，刘总，巧了，真巧。说说吧，这些日子当保安都学到了什么？哦，也没学什么，就是了解一下保安工作，顺便了解一下龙氏集团。了解一下龙氏集团？说说看。龙氏集团一共583名员工，分属15个部门，其中网络部门是加班最多的，销售部门是最爱迟到的，商务部门的人开车比其他部门要好。我们安保部门是最容易混水摸鱼的。哼，行，小子，还有吗？大家都反映食堂的饭菜不太好，还有就是，电梯本来就少，然后您还占了一部。哈哈哈哈哈！不愧是我龙在渊的孙子，好，从明天起，我就让他们改。爷爷，您说我跟一个保安到底有什么区别啊？啊，这保安呢，只关心这栋楼里进没进贼，而你要关心的是这栋楼里所有的人，以及他们家人的生计和幸福啊。